督主，江小姐去穆家做了试婚丫鬟。什么？她去做了穆其一的试婚丫鬟？一会儿没看住，她就这么作践自己。找了她那么久，就给本座带回来这么个消息，可真是让本座惊喜。穆其一，本座让你知道，感动本座的人是什么下场。去侯府，把人带回来。是。督主，穆家就是大夫，这也是侯府。这些年又一直和您争夺北点一司，您何必为了一个丫鬟给穆府留下把柄？请督主三思，请督主三思。世子，救我！世子，有人想要害我清白。没事了，我相信你。我是林侍郎的儿子，我玩我的女人，就你来管。今日之事，谁胆敢传出去，摘了你们脑袋！去，把他送到北点御司。是，走。表哥，谁先坏了我大事，他可对我大有用处。这药是金银合欢散，可有解法？找人解毒，父子酒熬着，别无他法。他熬得住吗？这姑娘身子孱弱，很难说。世子，还请世子帮我解药，奴婢也帮过世子。阉人碰过的，不配上我的床。世子爷，9000岁带着锦衣卫闯进来了。他怎么了？听闻侯府发生大案，本座亲自前来拿人。督主大人，此处可侯府。世子大人，神志不清还想知道？好好看看我是谁！神望，你怀中抱的是我的试婚丫鬟，你凭什么带她走？这世间就没有我北点御司带不走。世子最好想想，我怀中这丫鬟，可值得全侯府上下来还。通奸这等小事，怎么还惊扰了这位9000岁？我看呀，他8成是为了这个丫鬟来的。表哥，这丫鬟不是你的，一个丫鬟而已，天生的下贱胚子。表哥，你就算是送给了这个阉人，还有我呢。表哥，表哥。求你释怀。不是释怀，是偿还。
这是生活完成了。世子呢？你怎么会有金牌？你对这金牌感兴趣？你为什么会有金牌？这是北点御司的信物，持此令者，可号令整个北点御司。一共有几块？这是能号令整个北点御司的信物。你想听我说，人手一块。这枚金牌原本只有一块，始皇帝亲自赐给了创建北点御司的武安侯府。如今武安侯府没落，北点御司由我掌管，陛下又赐了一块金牌给我。一模一样吗？后人仿的总会有差别，不过只是细微罢了。这个你拿着，去找北点御司。金牌的细节有差距，细节不记得了，但这人是太监，那日在厢房，应该不是他吧？你这么在意这枚金牌，可是在找什么人？你这样跟那晚完全不一样。哪一晚？督主，武安侯世子来了。世子殿下。世子殿下，你倒是开心。世子对这丫鬟这么伤心，既是我的人，自然是伤心。走吧，带你回侯府。这里不是侯府吗？这丫鬟服侍的不错，本座要了，还请世子割爱。服侍的不错，难道昨晚不是世子？是走是留，9000岁，你得问问他的意见。我的身体还在侯府，当务之急还是脱离奴籍。金牌的事情，改日再谈也不迟。我愿和世子大人回侯府，还请9000岁高抬贵手。既如此，那么多谢9000岁割爱。去，给9000岁行大礼，我们就此作别。本座再问你一遍，你确定不后悔？她是我的失魂丫鬟，如同半房姬妾。9000岁若强留于她，更有被人伦吧？皇上会为我做主的。9000岁又何至于此呀？一个丫鬟而已，给了就给了。你且在北点御司待几日，过些日子我再接你回去。走。那阉人没有为难你吧？没有，他并不像传闻中那般难伺候。不过世子，我有一事要向您请教一下。你是指厢房那晚的事情？
嗯，放心，我既要了你的身子，自然会对你负责。明明说着同样的话，感觉并不是同一个人，而且我跟他在厢房那会儿，让你留在这里，确实是为难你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帮你脱了毒剂，把你娶回府里做姨娘。记住，沈望是我们共同的敌人。奴婢既是世子的人，那便由世子定夺。我若杀了他，我便能恢复自由身，我娘也能离开侯府。自然，不过是本世子一句话的事情。是我们这些奴才毕生所求的，不过是主子一句话的事。奴婢谨遵世子吩咐。虽不知用了什么方法，但他肯帮你减媚药，自然是心中有你。有你在，此事定能成功。江叔，不要怨我，等我把北点玉丝拿回来，一定把许要的都给你。只是这一次，我也是迫不得已。是谁？此处都是沈无望的眼线，我不宜久留，你自己保重。接下来的事情，我会换一种方式传给你。世子为何会记错相逢中发生的事？而且，我的药不是他借的，莫非？不行，此事不可随意猜测，我要找机会自己验证。人走了还怅然神伤，你就那么喜欢他？督主，这是穆启一单线送给江叔的东西。手已调离，今夜子时去偷沈无望的金牌。正愁没机会调查金牌的事。不过糕点也是世子大人安排的嘛，打娘胎出来，我还没吃过这么好的东西。
这里怎么会有我的画像？他也在找我。这几天都忙着找令牌，我晚饭都没有吃。督主大人应该不会吃隔夜饭吧？吃一个吧，他一定不会发现。有趣。果然两个金牌长得一样，也就是说，那天我在厢房。你倒是聪明，不想暴露身份。本座倒是要看看你究竟是谁。为了穆奇一，竟然做到这种地步，你还真是在乎他。这御赐的金牌怎么缺了一角？所以那趟进了老鼠，被咬了一口。哼，找个工匠，能补好就补好，补不好就杀了。是。敢问，昨天晚上可有什么大事发生啊？比如公文窃尸之类的。凡有贼人敢靠近内堂5米内，都会被暗卫当场射杀，不会有人自寻死路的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。白色粉末，下令施药。如果那天真的是你，这样或许可以帮我一探究竟。如果那天晚上真的是你，那么世子就在骗我，他如此处心积虑的想杀你。世子现在还相信我，也可你来做什么？我看督主伏案操劳，所以特意为督主做了甜汤。特意？是你自己想送的？是。是奴婢自作主张，奴婢这就告退。
主，既是你一番心意，本座自然不能不辞。不如你来伺候本座，饮下这甜汤。好。本座再问你一遍，是你自己想送这甜汤的？是奴婢自己的想法。督主日夜操劳，奴婢想为督主解忧。笑成这样，穆奇义到底给你许诺了什么？刚刚你那副样子，不像是想本座，倒像是想情郎。奴婢不敢。想说，本座的信任，向来只给人一次。就这一次，如果那天真的是你，我愿意做任何事情来弥补。督主，你怎么了？来人，督主晕倒了！这个怀抱是你？当然是我。怎么会是你？沈无望。很失望吗？本座不会再掉入这种拙劣陷阱，那药对我没用。所以你不是？不是什么？不是你日思夜想的人吗？既然有胆子给本座下药，就要有承担后果的准备。算你还我的。你不是太监，所以我猜对了。那你为什么不会中媚药？你已经知道本座最大的秘密，足够你回去给穆奇义交差了。穆奇义没有从我这里谈到他想要的消息，还会想其他办法继续去刺探沈无望的秘密。必须先稳住穆奇义，才能保护沈无望的安全。你还对他念念不忘？对，我终是幕府的人。我宁愿那人是你。江说，怎么可能啊？为什么啊？为什么你就不能喜欢我一下？江说，为什么？你要不要好好感受一下？我沈无望从来没有这种感觉。我保证，我
才是最爱你的人。江叔，他们终于找到你回来了。表哥，是你？怎么敢？我到底哪里不如他？你堂堂武王侯世子，为何如此在意一个丫鬟？对了，我为何如此在意一个丫鬟？不过是个丫鬟，是个能为我所用的丫鬟。表哥，表哥！督主，这封信怎么处置？穆奇义若是真有胆子抛下一切带他走，本座倒是愿意给他这个机会。放他走，看他想怎么做。是。你怎么猜了？我到底是不是真太监？世子殿下，难道就没有其他想与我说吗？你母亲我已接回侯府，只要除掉莫无望这个心腹大患，我自然让你们团聚。所以，你最想要做的事情是除掉沈无望。你没有想要接我回去，也没有想过帮我脱离奴籍。也对，我只是世子殿下的一颗棋子，对付沈无望的棋子。金牌搞砸了，下药也没探出结果。让我猜猜，你是不是想告诉我，沈无望是真太监，对吗？我若查出结果，你会放了我娘吗？当然，我只要一个答案，只要你拿出证据，我自会信守承诺。沈无望他是真太监，所以你会兑现承诺吗？此事从长计议吧。跟我来，我要给你个东西。去哪儿？去你幕府？你不怕沈无望知道我们暗中相送，会毁了你的大计吗？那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若事成了，我自会信守承诺；若事情不成，你和你娘便无幸福同居吧。世子可以不相信我，江叔任凭世子处置，可我娘是无辜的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不过才区区几天，你的心便倒向沈无望了吗？江叔，如果现在放下一切，我只带你走，你可愿意？沈无望，我会回到你的身边，弥补我的错。说吧，你又想让我做什么？还真是聪明，难怪那个阉人会对你心动。把这个放到沈无望的书房，其他的你什么都不用做，只要有他在，沈无望必死无疑。搜身！不用走，我什么都跟你说，我全部都告诉你，我只跟你说，好不好？江叔，本座的信任从来不给人第二次。
你辜负了本座，可有什么要解释的吗？督主这样是愿意再给我第二次机会吗？这就是他之前让我做的事情，接下来全凭督主大人决定。之前宁死不屈，现在完全不顾你主子的大计了。教授，本座真是看不懂你。但是督主大人重新给我机会，证明我在你心中还是不一样的吧。是，你的存在确实会影响我的判断。你三番五意影响我的思绪，究竟意欲何为？想说声对不起，也许分离也是另一种相聚。我对你一见倾心，之前是错把那人当成了你，现在已经全然知晓。相信我会弥补一切。我能相信你吗？绝不辜负。一见倾心。是。那督主大人呢？准备如何回应我的心意？把你娘救出来，去了你的奴籍。你都知道了。我之前以为你被穆奇一胁迫，去查过你有什么把柄在他手中，想过只要帮你解决，你就会安心在我身边。但是我却跟那人走了。不重要，回来就好。我家的传家宝。你想要什么，我都可以帮你得到。相信我，好吗？我生来贱命，不过是主子们随意丢弃的物件。督主大人，您的许诺于我而言，比你想象中的更重。只是在你身边这一刻，也格外安宁。你去哪？烛光太亮了，我去捡竹芯。我陪你。何当共剪西窗烛，我们也算做了次夫妻的事。
能跟督主在一起，是从前不敢想象的幸事，岂敢与夫妻相争？我说过会对你负责，绝不食言。以后不许说这样的话了。督主，叫我的名字。沈无望。夫人，试好了吗？还合身吗？合身。不过，督主大人是如何知晓我的尺寸的？都已经试好了，快脱下来吧。不过，督主大人真的不要看看吗？还是等大婚那日再看吧。督主，该议事了。督主大人走了吗？今晚等我回来。这是我的私杖，拿着它去皇上面前揭发我，我必死无疑。我的身家性命尽可交付于你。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这些都是身外之物，此时此刻，我只想看着你。万银儿要给穆七姨做妾。什么？他要给他做妾？你若不愿意，本座可以去阻止。那就拜托督主大人了。属下这就去阻止万银儿。不必。督主，穆奇一带人来了。说，谁敢？皇上圣谕在此，沈无望何在？罪臣沈无望欺君罔上，隐瞒身份，即刻抓捕回宫受审。哼！还要请教世子，本座因何事变成罪人？夫人相府上门宴，你因中了情蛊，以生活于我。若本世子没记错的，基本是7月，这7天左右。拿下！不必，我随你回去。请吧。万小姐既然如此，最好有十足的把握将我扳倒。
要走。我自然有证据。表哥，你不用这么看着我。当然，你帮我弄死了沈无望，便是我明媒正娶的世子妃。如此双赢的局面，我当然相信。臣女随表哥去相府赴宴，臣女不胜酒力，被虎狼里被人拉入厢房，那人……沈清可有话要说？臣相信皇上。皇上，臣女满门忠烈，若非臣女的兄长父母皆为国尽忠，又怎会寄人篱下？听出此事，所幸表哥愿纳我为妻。若臣妾一介孤女，又失了清白，只能上吊。表妹言辞恳切，不似作伪。况且此事涉及督主大人，还请皇上明察。满门忠烈呀！你既说沈清轻薄于你，你可有证据啊？那人行迹匆匆，匆忙下，臣女扯下了他腰上的金牌。这是北典御司的信使，此乃御赐之物，这世上绝不可能有第三款。督主大人，今日为何没有携带？莫非是遗失了？皇上，还请皇上验明督主正身，给臣妾一个名分。胡闹！若督主大人真是……那岂非欺君之罪？此事非同小可，岂由得你胡言乱语？既如此，来人！世间绝无第三块，是吗？还请皇上明鉴，臣实不知真御赐之物会遭损毁，更不曾想有人敢伪造，是臣失察，请皇上降罪。从前只想着历久仿制好，始皇帝那块金牌，如此看来，跳脱出从前的框架，也未尝不可呀。母亲，你觉得呢？但凭皇上做主。既如此，始皇帝御赐的金牌也不必留下。皇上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沈无望明明喝了那药。臣的确中了毒，但并非万姑娘所说的媚药，而是毒药。你明明不是这么说的。臣中了毒药，险些丧命，是相府一位名唤江苏的丫鬟不小心救。臣恳请皇上赐江叔官职，做臣的随行女官。不可，江叔乃贱奴贱婢，怎可为女官？那便脱了奴籍。不可！皇上，江叔乃是臣的侍婚丫鬟，卖身契和吉戒，皆在武安侯府啊。世子的意思是，武安侯的奴婢，皇上做不了主。微臣不敢。不过是一个奴婢罢了，便赠予你了，随你处理吧。谢皇上。尔等退下吧，尔等退下吧。是。你可觉得沈清的身形像极了一位故人？哎，奴才老眼昏花了，实在看不清了这些。这个活头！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终于摆脱奴籍了，以后我的生活一定会过得更好。恭喜夫人，摆脱奴籍。
多谢督主大人。快起来，你我之间不必如此对待，我们是一家人。快坐。恭喜夫人。这些都是皇上赏赐给夫人，这是地契，这是房契，这是铺面。夫人以后想开铺子，或者说其他的，从里面选即可。那我可以要这几个吗？当然可以，让他带你去看看。夫人请。好，多谢督主大人。多谢沈无望。走。有人举报你私造兵符，如今证据确凿，还请您和我们走一趟。扣着。我明明没有出卖你。怎么了？很意外吗？不过是牵制沈无望的幌子。相叔，你做的很好。如今沈无望就要死了，我终于可以接你回去了。接我回去？你觉得幕府还有我的位置吗？怎么？之前不还说要为本世子的大业尽心尽力？如今沈无望要死，可以长相厮守。摆脱奴籍的事，不劳世子费心，沈无望会替我摆脱。一个阉人和本世子相提并论。江叔，我知道你已经被我看过，你只能是我的。他一会儿会从这里经过，让他看看你是如何服侍我的。带走。沈无望。他如今已是阶下囚，现在跟我回府。我不会跟你回去。沈无望，沈无望，早已将你视作弃子，你还不懂吗？来人！自己看。你娘还在相府，识相的话就快点自裁，不要让相府和幕府再有半点牵连。自裁？为什么要我自裁？你意思，相府并无后顾之忧，他们就可以全力辅助沈无望。为什么？你还不明白吗？江叔，他们认为你是我的人，在身边只会坏事。不，听话，跟我回府。乖，不要再想沈无望，我会审的。
不止娶你做姨娘，等相府一倒，沈王一死，我会娶你做正妻。你不要过来！你不要过来！跟我回去！不要过来！有刺客！别追！此事绝不能外传。是。此事是我欠他的，他应该的。沈无望，就说你受伤了，你的手是穆其一的血。他跟我说你和相府的人同气连枝，逼我自裁。我为了跑出来，只有划伤他。你和他到底有什么恩怨？为什么他一直揪着你不放？就说我已经派了人保护你，你不要为了我参与这件事。可我不是一个只能被保护的弱女子，我相信你，你也要相信我呀。就说我相信你。穆其一私造兵符，诬陷我，这一次我与他只能活一个。这一次我与他只能活一个。私造兵符，那可是欺君之罪。如果兵符是假的，穆其一就是欺君之罪。如果是真的，恐怕会株连9族。我已命人将你娘送出城去，你出去以后就可以一家团聚。这块金牌，你说有了它，整个皇宫都可以畅行无阻。出去了就别再回来，走得越远越好。不要，这是你的护身符。小说，还记得我那箱地契吗？你出去之后，跟娘亲帮我打理好田产，做点小买卖。从此以后，不要再跟别人提起过去了。从今以后，你只是讲述，真正的自由人讲述。不，你不要再讲这种话。你答应我，出来之后我们一起好好过日子。我答应你，此地不宜久留。你先走，我自有办法找你。快去！晨起扫眉，有天冰霜微，清风。就说大胆！皇宫重地，你是什么身份？敢擅闯？奴婢江疏，特来为圣上解忧。奴婢江疏，特来为圣上解忧。让我见见皇上。江疏，可是9000岁身边那个小奴婢？是，奴婢知道皇上正在为一件事情忧心。如果公公能让我见见皇上，你说的事情，朕已全然知晓。可是你口说无凭，朕总不能仅凭你一念之字，就给武安侯世子定罪啊！皇上，您岂会不知，沈无望是被冤枉的。沈无望是被冤枉的。你倒是敢说，但你一介女流之辈，可知
诬告朝廷世袭侯爷，该当何罪呀？皇上，敢问武安侯府的世袭爵位是如何来的？大胆将说，敢非议皇上的圣裁。奴婢愿为皇上找寻证据。你的朕也为了督主大人。你倒是诚实啊，但是沈无望对你，倒不如你对他这般赤诚。9000岁对奴婢推心置腹，奴婢万死难辞，报谢恩情。奴婢万死难辞，报谢恩情。这块令牌确实能让你出入皇宫禁地，但是朕的御书房除外。奴婢知罪。你这副欲哭无泪的模样，果然我见犹怜。难怪圣人有云：红颜祸水啊！武安侯府和沈清家都是朕的公之臣，如今你周旋于二人身边，究竟意欲何为呀？难道对朕的江山社稷有所企图吗？奴婢不敢。皇上误会，是臣让他来的。沈清，你漏夜私闯皇家禁地，就是为了一个女人？臣是皇上的臣子，做什么都是为了皇上。既然你说是为了朕，朕不愿意你和武安侯府再生局。沈清，你可愿意为了朕与江叔和跑？只要皇上愿意不迁怒于江叔，臣可终身不见江叔。但如今朝堂的问题又岂是权力不行？既然朕的沈清心系社稷，而非儿女私情，朕心宽慰啊！把金牌还给沈清家。朕给你3天时间，找到证据证明你的清白，否则朕只好秉公办理了。二位卿家，退下吧。哼！让你办点事儿，好些天了也没有消息，我看你的脑袋是不想要了。皇上又何必拿老奴打趣呀？您给沈大人3天，就是在等边疆送来档案，用来确认沈大人的身份。假若他当真是老师的后人，当年文家死的就太冤枉了。有些人踩着别人的尸骨换来荣耀，江叔那丫头还真敢说。上次的金牌事件，这次的虎符事件，我看皇帝似乎都站在你这边。沈望，我好像知道了一些事情。我知道你想说什么。有些事知道太多对你不利，有些事知道太多对你不利。答应我，听过就忘了。还有，是谁让你迷晕我，擅自行动的？那督主大人
现在不是好端端的站在这儿吗？本座早就告诉过你，我百毒不侵。就你这么莽撞，我不护着你怎么想？沈无望，除了你，没有人这么在意我。答应我，以后无论遇到什么困难，让我们一起共同度过，好好活下去，好吗？你没事吧？看来有人迫不及待想动手了。还能是谁？一定是他的杰作。世子殿下，他来吗？他……我当初那样对他，他不原来也是应该的。沈望现在怎么样？沈大人跟您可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的，现在不仅一点事没有，反而住进了御书房的偏殿。就是相互利用的关系，如今列尽而散，也是寻常。我老家的祖宅底下埋了万两黄金，那是武安侯府的基业，你依托于我，本就是求的安身。这些钱够你后半辈子享尽荣华。你把这个交给管家，他会带你去取老武安侯的手信。我唯一的条件，拿着手信，再也不让穆奇，你可曾有过对我一点？你可曾有过对我一点？罢了，我知道了。小叔，怎么样了？沈无望，我们输赢未定，咱们走着瞧。怎么样？问到了吗？小姐，您可要想清楚，只要帮沈无望拿到手信，沈无望就能帮您把老爷夫人留下的东西尽数夺回来，这不正是您一直想要的吗？你怎么还能好好站在这？怎么，万小姐不想见到我？那些杀手是你派来的？那又怎么样？你个贱婢死了就死了，我就是看不惯表哥他钟情于你。沈无望，你想要的东西在我手里，那封可以自证文家清白的手信。如果你想逃命，就给我杀了江雪。我自会自证清白，不需要牺牲心爱的人。你可真是个可怜，需要别人的血来暖。万小姐，既然你想杀我，我可以给你这个机会。你要干什么？
来啊，做你想做的。来啊，做你。罢了，以后别让我再看见你们。原来你想杀我，是为了穆子衣。当年文家灭门冤案，你们万家没有参与吗？你一个贱婢懂什么？我不允许你诋毁万家。倘若你是为了母氏亲族做出这样的事情，我尚可以理解，但是为了穆其一，值得吗？我们和督主达成合作，只要帮督主拿到手信，只是半途被管家截住，囚禁在这。万小姐，我本是相府送给穆其一的侍婚丫鬟，她明媒正娶的妻子就只有一个，那便是相府小姐。你我都一样，只是被穆其一利用。至少你还有一个妾室名字，而我什么都没有，连个通房丫鬟都没有。你我就此别过，希望你能够解开心结。等等，穆其一说这个东西对你和沈无望有帮助，以后的路你们自己看着办吧。只有这个还不够，我还需要一个决定性证据。臣妾，明日也是3日之期的最后一日。相信依朕看，你是更相信那个江疏吗？皇上说笑了，朕也希望这个江疏值得信任。你这样的股肱之臣，朕实在不忍失去。皇上过誉了。正如文家。皇上棋艺高超，臣自愧不如。臣妾，你可是对文家的事有什么想法？并无。文家乃是开国的大功臣，却在先帝一朝被以叛国罪论处，满门抄斩。朕那时尚且年幼，不知内情，沈清也是在那之后才入朝堂，想必个中缘由也不甚清楚。朕只怕这其中有什么冤情啊！雷霆雨露，皆是君恩，文家不会反抗。看来沈清很懂得为臣之道，既如此，朕便放心了。恭送皇上。娘，文家呀，皇上可是觉得当年的案子，这天下安定，文家牺牲太多，文家牺牲太多。皇上，这
文家叛国，证据确凿，抄家灭族，所有人早已伏诛。皇上实在不必担心呐。是吗？你终于肯来见我了。我知道你们想做什么，不过没关系，3天，还有3天，我就自由了。教授，你想知道沈望会有什么下场吗？欺君之罪，株连九族。教授，我去奏明皇上，说你跟沈望没有关系，让皇上给我们赐婚。只要沈望一死，我们就能回到最初的样子，过日子。最初的样子，好好过日子。当初的我是那么想跟你好好过日子，可是你呢？你欺骗我，你利用我，你把我当成一枚棋子，甚至还用我娘的性命来威胁我。现在我终于遇到那个我想要好好过日子的人，可是你还是把他毁了。如果沈无望死，我也不会躲；如果沈无望死，我也不会躲。小声，放进了床头里。3个。小声，对不起。若事态一定要发展到此等地步，朕便亲自来送你这最后一程。臣多谢皇上，臣多谢皇上。沈清，有什么难言之隐？尽可说与朕。也许朕的想法并非你所预料的那样。沈清，朕这一身武艺，皆是师从文老元帅。当年文家出事时，朕正被外调到江南，即便星夜回城，也已无力回天呐。当年的汉室，朕一直有心免，你可明白？关键证据未找到，你切不此事告诉皇上，又能如何呢？若是能得到手信，臣明白。朕也不勉强你。今夜过后，你我君臣的缘分也算是尽了。再加最后一句契体。是。当年文家的案子举国震惊，也不是没人上诉过，只是没想到皇上雷霆之势，竟派了杀手将文家人一夜之间尽数屠尽。什么？当年我3姨的表姑的2舅在文家当差，
说是当年文家尸横遍野，却独独少了文家上主文长渊的尸体。朕输了，这是你第一次赢朕，这是你第一次赢朕。你们趁乱救走督主。是，走。您之前说为江叔脱去奴籍，可还算数？朕一言九鼎，自然算数。等一下，皇上，臣有冤要明。臣的真实身份乃文家后人文长渊。当年武安侯穆忠勾结外族，污蔑我文家叛国，致使文家满门抄斩，致使文家满门抄斩。当年御林军连夜前去文家灭门，文家拼尽全力，也只保了我一人的虚脱。我在这世间苟活多年，只为还文家清白。如今证据齐全，臣甘愿服诛。还请皇上重审旧案。传穆其一。臣武安侯世子穆结义给皇上请安。不用朕提问，自己心中很明白发生了什么。皆毁于臣，臣罪该万死。请皇上请罪。
督主大人，想看我，不用偷偷摸摸的。我是关心这个月铺子的营收。这是成衣铺子，这是珠宝铺子，这是胭脂水粉。关心铺子。督主，娘，娘，你怎么来了？上次你给我念叨你们成亲快1年了，到现在肚子还没有动静。我呀，找了些偏方，给你送来了。娘。